湖北人唱粤语歌会是什么味道啊？你们来听听看好不好？不是有句话这么说的吗？当你对一件事物足够的热爱的话，你去做就行了。風中生來南風，吹失了夢，是未過去就已失蹤。此刻有種種傷痛，心中心中一切似空，天黑天公都似夢，迷迷惘惘聚滿心中。吹中一片冷的風，嗰種空虛冷冷冷，吹許吹許風裏夢，過海的心火般灼熱，今天已變了冰凍，記憶中投影若痛，只因空虛在作弄。你似北風吹走我夢，就讓一切隨風。